国防部决定海军陆战队第66旅调整的计划哦，未来指挥权会对陆军的陆军团交予参谋本部，嘛以美国陆战队来进行转型，增设无人机的部队。国防部公布初时几天，增设12台自卫强机、7台自卫强舰鸟台，一共出现3粒空飘气球，其中2粒飞过咱北部的空隙。面对强军不断的侵扰，这么团讲，咱国军逐步强化大台北中枢地区防务安全。伫这份协定，甲海军陆战队66旅的作战指挥权，由陆军的陆军团改制直属有参谋本部，未来甲宪兵202指挥部共同担任守卫首都中枢的战略预备队。之前就已经有这些快艇，它有尝试想要从淡水河口这边来去做一些突防，凸显的是今天我们在防御上面的话，可能必须要有一些调整。北部这一边，或许现在来看的话，会需要这海军陆战队的一个力量，它是快速反应部队。中共在这里有做一些快速突穿的状况了。伫这几年汉光演习，陆战66旅装甲部队拢有加入淡水河反登陆作战操演。2017年时阵，也拄则加一个步兵营，移防到北投复兴港辖区，并负责首都的防卫任务。66旅也进行组织的调整，由美军陆战队转型，拆铁战车营、炮兵营，甲 M60A3 战车、M109A2 自走炮移交予陆军。另外，规划增设无人机部队，也个航空飞弹连，也个部署车阵飞弹，来加紧快速加机动打击战力。导入无人机的配置，让它具有更高度的机动性，可以协同首都圈的宪兵部队进行防护作战，截断中共的这种斩首行动，或者是特种的突袭作业。听讲这是总统赖清德上任了，第一遍要求国防部进行的兵力结构调整专案。不过对于相关的传闻，海军司令部表示暂时无回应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